好久都没下雨，农场里的水都快用完了。动物们开会后，决定请森林里聪明的猴子来帮忙想想法子。猴子左思右想之后，啊哈，有了，觉得到这样的地方应该能寻获水，于是由嗅觉灵敏的小狗带领大伙浩浩荡荡出发。猴子负责提水桶，小鸭和小鸡帮忙环顾四周，力道无比的大象也来帮忙。终于在大伙的齐心合力下，把装满水的水桶带回农场。谢谢。